在某一次跟朱老师吃饭聊天的时候，他就问了我一句说，如果你不是一个集乐家，你觉得你会是做什么职业的人？然后我就开始想我有没有集乐以外的梦想，所以那时候我就说，哦，也许我会去做模特儿。那我们就在找两者之间的一些关联性，比如说肢体，那集乐有很多肢体的呈现，表演的时候服装其实也是一个重点的一环，那就想说，那如果以肢体跟服装这两个大元素再加上集乐，是不是其实可以玩出一个什么新的东西，所以这个主题就诞生了。回想成长过程，我每一次表演然后上台，妈妈一定都会带我去百货公司买一套新的洋装，做很多精心的打扮。小时候当然纯粹只是想展现漂亮，可是当越来越大的时候，就会发现你想要展现漂亮的这件事情，在长大的时候它好像多了一些不同的意义存在。你要去找一个工作，你就必须要穿一个适合工作的样子，表演的时候你可能就会选择看起来很有气势的服装，然后也有可能你今天要去约会，你要当一个甜美可人的女孩子的话，你可能就会挑选比较浪漫一点的服装造型。对，就是会因为每一个角色不同面向的呈现影响到挑选衣服。所以衣服很像是一种别人看你的方式，总是有一种社会的期待或是群体的期待一直不断的加诸在自己身上。那我们在社会化的过程里面就会常常觉得说，这件衣服同时也是象征了别人对你的认同或观点，其实是从这样的概念去延伸。创作过程是分成两个阶段，去年是第一阶段的呈现，大概是20分钟左右。那时候的故事性其实很简单，就是在讲服装跟他自己的关系到底是什么。然后我就想到说，其实人的第一件衣服是子宫，所以我们就从子宫开始发想，然后先做完这一段的文本，然后才给我们的作曲看完那段文本，然后才出现的第一段音乐。在找说到底服装跟集乐之间可以产生出什么样不同声音的变化，所以我们就是什么铆钉啊、珠珠啊、金属类、塑胶类，或者是甚至绳子，我们都试过，就是在大鼓上或是马林巴琴上发出不同的声音。第一阶段它可以让大家去感受到说，其实它有属于很内心的、很纯白、很纯粹的部分。那到第二阶段的时候，其实我们就是讨论说，那我们可不可以把这种很内心的东西去把它外放出来。大呈现的时候想要呈现出在更衣室里面做梦的那个情境，它会在一个很私密的空间里面去表现很多你不可能在外面有外人的时候表现出的那个样子。因为这是很多不同的曲风，所以就像是在更衣室里面挑选各种不同面向的衣服，然后一直找到最适合自己的打扮。Catching Shadows， 它是两台马林巴的二重奏。一开始会选择它是它在标题或者是音乐上，它都呈现出跟自己对话的主题、影子、追逐或是对应的那种关系。Fitting time 呈现出柔软的小女孩长成了自信的大女孩的这个转化到社会化，你必须要武装，所以有了铆钉，最后你在柔软跟武装之间找到了一个平衡，长成了一个自信新的自己。一个很素白的方式去呈现，他们里面都会穿着比较素的基底服，
然后外面我们看到也是比较不对称的衬衫类的东西，解构的方式去把它原本的轮廓或是很典型的线条去打破。所以最后呢，他们有点象征性的是，他们脱下了这个服装的束缚之后，把它挂在墙上，会代表有一种像是蜕变成长的这种感觉。Percussive Funk 比较怪诞、可爱、调皮的那种风格的曲子，在服装上面跟乐器选择，我们都选择了一个色彩比较鲜艳的类型，然后去做一个搭配，呈现出童趣童真的感觉。Lady Dreams 肢体极乐的曲子，然后想要展现的就是女性的魅力，还有女性的自信。在 Wave 上面，他们其实有一些困难，在没有 Wave 的情况下，要做到性感这件事情，我觉得要一直去尝试，一直去找素材，需要很多的引导。从一开始到现在，真的是进步的非常多。Lady Dream 的时候，这套服装让他们更回到自己的样子，就是在台上舞动的时候，他们同时可以是一个女孩、女人，也保有初心、很快乐的样子。Our New World 的打鼓三重奏，希望这一首可以表达一种童真感。请我的学生们作画，画画的过程里面，我会问他们说，打击乐对你来说是什么，然后去画出他们心里面对于打击乐的想象，然后再用这一些画作，用转印的技术印制到我们的服装布料上，希望我们都可以保持着这个对于打击乐的热爱。觉得他们的服装从白色然后到黑色到最后是缤纷的，就是觉得服装跟音乐也有做呼应。像铁琴 solo 这一段呢，就是想象着一盏很简单的灯光，然后打在他的身上，然后就是淡淡描绘着他的轮廓。其实这个灵感是来自于《灵魂急转弯》的动画，其中有一段是说，每个人在做自己生命中最喜爱的事情的时候，就是所谓的 spark， 就是一种热忱，然后你最喜欢的样子。那我就希望在他打击的这个时候，让他在台上很沉浸在其中，他就是一个很纯粹的喜欢跟对于生命的热爱。穿高跟鞋会带来很多的不舒服，可是为了漂亮，我宁愿要忍受那个不舒服。对，所以其实就也有点像在追求梦想的过程里面，你为了想要达到那个漂亮跟美好的样子的时候，你必须要忍受一些不舒服。哦，今天看完这个呈现啊，我才突然觉得说，不管你穿什么，重点是要喜欢表演，就是不管你在搞那些外在的东西到什么程度，如果不喜欢表演，那些也都是多的。蹬上高跟鞋，像开了盏灯，那个亮光给人疗愈的力量，那是一个温暖，一个希望，一个方向。而我正努力让自己发光，那是对于梦想的追求，才知道能迈着高跟鞋带来的不适是一种坚持。在各种第一次里，衣服造就了不一样的自己，而现在的你是自己喜欢的模样吗？我
打扮得刚刚好吗？